告别流水账式 Vlog 剪辑，今天学如何利用音乐和音效设计制作高级有质感的旅行 Vlog。音乐音效部分看上期视频。本期主讲素材搭配与制作，成片展示放在最后，依旧是剪映专业版。和以往不同，这次我们先拖入一个电影感的胶片叠加素材，放在主轨道的上面，把混合模式修改成叠加，然后拖入3个素材。素材选择上用了一组人物，相同场景不同景别的素材。胶片素材是逐渐变大的矩形框，在变化的位置对素材进行裁剪，然后分别给3个素材添加和胶片大小一致的矩形蒙版，圆角也要拉到基本一致。接着再添加一个胶片素材，依旧是放在主轨道上面，混合模式修改成绿色，再拖入3个素材，调整3个素材的长短，只要让这3个素材的总长度对齐上层的电影胶片即可。然后给第一个素材添加矩形蒙版，蒙版大概占画幅的2/3即可。我这里的参数是1433、1033，圆角13左右。复制属性，给第2和第3个素材粘贴属性，再拖入2个素材。第一个素材长度对齐细的链条结尾，第2个素材长度对齐胶卷上卷声开始前。接着利用胶卷上卷声音效做一组快切效果，我这里用了7个素材，每个素材长度4帧。紧接着下一个素材长度对齐背景音乐人声开始的位置，开场素材就做好了。接着制作开场的文字部分，第7个素材添加地名，长度和素材长度一致，字体字号参考这个图，入场动画随机打字机，时长1秒。到快切后的素材配合开关音效，再添加3个文本，一个开关音效对齐一段文本开始，字体字号也放上参考图。最后添加一个透明素材在最上方的轨道，长度覆盖整个开场部分，然后在第7个素材处分割透明底素材，并添加转场推进，时长0.3秒。接着在快切前后也各自添加2个胶片叠加效果，混合模式记得调整成绿色。开场部分就做完了。这里顺便说一下，很多情况下我们拍的素材都是有环境音的，但是有时候噪音会比较大，没有办法用，或者一些航拍素材根本没有声音，所以需要我们自己去联想环境音。这里我们先看一下不添加环境音的开场。再看一下添加了环境音的开场。感觉有没有什么变化呢？其实这就是剪辑的细节，环境音能够让观众更加有代入感，也会感觉更加的真实。后面的素材我这里是按照时间剪辑的，按照主人公的行程分3天进行剪辑，从开场后开始到下一个音乐高潮开始处是第1天的行程。我这里用了13个素材，并在开始处添加文字注释第1天。这个素材数量是不固定，也可以根据自己旅行素材的多少决定。回到开场结束的位置，把透明底的素材再向后拉长一些，在正片开始的第1个素材位置再次分割透明素材，也添加转场推进，时长0.3秒。再向后是第2天的行程，后面都是音乐高潮的部分，根据素材多少决定就可以。但是第2天的最后我又用了一组快切，饱和度都拉到最低，做成黑白的效果，并添加一个黑场素材做一个电影感的边框，给黑场素材添加矩形蒙版，调整蒙版大小，最后点击蒙版反转，羽化11，圆角8左右。音效搭配一个胶卷过卷声，胶片感的快切音效，快切结尾搭配的上升音效。再向后就是第3天的行程，把剩余的素材都拖到轨道上，只有这一个环境特写镜头，我用关键帧做了一个由小变大的效果，模拟拍摄的推镜头，并给这个素材添加特效 X Signal， 搭配干扰毛刺故障音效和胶片故障交叉音。最后添加一个结尾的文字，长度1.5秒左右，并添加入场动画星光闪闪，时长1秒。最后给文字新建复合片段放在主轨道上，添加特效复古胶片框，长度覆盖整个文字，并覆盖一些前面的素材。音效添加故障交叉音，并删除多余的音乐。再给视频整体做一些优化，在素材切换比较生硬的地方添加上胶片叠加效果，并搭配相机拉杆音或者 Hush 音做辅助转场。第2和第3天的行程也搭配上文字解说，最后根据对素材环境的理解搭配上合适的环境音，整个视频就做好了。我们一起再看一下成片。